等一下，我升个几级，然后中期都没有带，我们就去找这个火猫，抓他3波，他心态就崩了。然后他特别喜欢控服。是。那里有什么？之前打单排的时候，经常排到他。好吧，知道他是什么打法。真有趣。你等下举，你在这里举他。我同意。好。举火猫，上火猫。去吃回去吧。真有趣。那里有什么？哎呀，他秀起来了！哎，这也没死啊！我操！这没死啊！入死亡，任人鱼好呀！请吃小心点，冷却，闷13个魔棒。有趣。秀起来，谢谢，擦一下题。哦，那里有什么？猛犸战，猛犸战。好，他在什么用？老子抓一打他。有趣。来挑战我试试。他现在7级，他刷的很慢的，而且他是2-3-1-2对点的，没火盾的火猫刷很慢的，线上虽然说讲。这么强吗？哪个啊？3级？单刷。你不是不针对他的吗？我老子他妈过来插个眼，我操！没错。我不是搞他心态。GG 了，什么鬼？我是知道他打法好吗？就抓他2波，他就很难受。真有趣。我真不是搞他心态。阿懒，你他妈把 P 神心态打炸了吗？妈逼呀！老子杀人不让杀人的这游戏。我明白了。这应该不可能骗啊！讲道理，他的队友还在打，他应该。交给我吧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天辉军团。然后周神呢也是差不多。周神也是这种打法，抓他2波，然后他就会叫队友跟他一起打，然后打好一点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然后灭他们2波，然后就没得打了。秀啊，是你吗？秀啊！我的怪物，请你死在正常的台阶上。